各位在对咱的阿娘，免夫心属亲，免夫心属亲，心夫何属哥？心夫何属哥？蝶夫无属兵，蝶夫无属兵。是故心爱必待贵，是故心爱必待贵。德重必何蒙？德重必何蒙？地久不弱，地久不弱。地志不呆，地志不呆。可以长久，可以长久。好，搁一遍嘛，啊，这遍大家做伙念哦。明夫心属亲，心夫何属哥？心夫何属哥？第一母属兵，是故心爱必待贵，多长必何往？地久不弱，地志不坏，可以长久。那你们这种嘛吼，咱就较好，解释吼话，即个无同款，较容易来解释。所以咱就较明来讲，是咱下口有啥物切话，啊无你会记起，解释吼吼。好，啊，若这种呢，吼，咱就较做一个，一开始应该做一个整合啦吼。这种是咧讲啥？这种是咧讲讲要长久嘛吼，伊最后就是讲可以长久。所以这种的目标就是讲，咱中九，这是目标。啊，要中九，是咱这肉体的中九，因为咱这肉体总是甲你连无起，啊，所以真正的中九是身体的组成，身体的连接，也是咱这个健康的中九。啊，这嘛是咱修炼法的目标嘛，吼，伊嘛讲爱咱朝鲜雕塑，咱是会当回归咱的组成，啊，咱那个中九吼，所以这是咱的目标。啊，你达到这个目标，是不是还有伊的方法嘛，吼？啊，所以伊的方法就是甲咱讲，爱低志要低足，爱靠着低足要低志，这两个功夫。咱若有法度做到低足要低志，啊，安尼咱会当达到咱这个目标吼，达到中度的目标。啊，咱是安怎？咱无法度做到够，是安那咱袂当。咱即摆在遮咧做反复吼，搁遮来回，是咱失败嘛？咱无法度。啊，失败原因是啥？就是因为咱心态在后面。得中风风，这是咱失败的原因，咱无法度达到终究的原因啦吼。所以最后咱脑出，咱提出三个问题，甲咱问，提出三个问题吼，甲咱问哦。啊，咱针对这三个问题吼，咱就爱做一个正确的选择。三大问题，来去思考，那思考当中，咱去做出一个正确的选择。那咱来发到这是健康的选择，那安尼咱就发到达到终极的一个目标。那这就是咱真相嘛吼，这种的大概意思，咱其实是对目标换的嘛。那咱即摆一开始要进入咱的部分呢，就是爱按照开始，就是按这三大问题吼，按这三大问题开始来探讨啦。好，第一个问题。免夫心属亲，吼，免交心倒一个较亲呐。啊，这对哦，哦，什么物件交什么物件较安全？啊，这是后天主体，后天主体嘛，要比较一条个主体哦。这两项物件，免交心交我倒一个较亲，是不是呢？奥杰出配嘛，啊，这个卦就是这个出配，但是这个卦它既是这些卦，其实是咱的寂寞吼，这个主线的卦，所以这个出配其实是咱的主线。啊，对主线来讲，对这个寂寞来讲，免交心倒一个较亲。哦，所以出配爱是列出来了吼。啊，亲吼，就是讲关系较亲、较密切啦吼，交咱较接近啦。
那就是亲嘛吼，啊，倒一个桥咱较接近，倒一个咱感觉扁，较接近，还是亲较亲切？亲啊！那要到扁的牙手，啊，感觉新的牙手。我有新的。好，谢谢哈。看起来感觉新的较侪啦吼，啊，新是啥？即个新是就是伊咱这个身体啦，就是咱这个肉体，咱这个身躯啦吼。你的阿弥陀佛，名字是起予咱讲名号、名声、名誉啊，名够重要。啊，我想问过先，你感觉名够重要？嗯。感觉名重要的，也手一下，阿弥陀佛的。哦。你都无吼，我感觉名重要哦，其实阿弥陀佛感觉名够重要的。咱来想看卖下吼。咱人是出世传解号名，啊，若无号名，唔知要怎叫吼？喂，哎，哎，哎，你敢若逐个拢会，逐个拢会吼，无法度分啊吼，所以爱号名，咱人爱号名吼，咱好法度分，就讲某物啊，某物啊，好法度分嘛。啊，毋是人有名尔呢，天地万物拢爱有名，敢是？这是啥？这道啊？啊，有一个名号，这叫做刀啊，啊，这叫做电脑荧幕，这叫做麦克，爱互伊刀名，敢若若有名，伊才有存在；若无名，敢若就伊无存在，无个感觉。咱个看法就是配合这个感觉吼，所以名到最重要。恁看法是名最重要的咯。若无名，是代表咱想要无在这个世间存在。啊，咱人有在这个世间存在，就是因为咱有这个名。啊，所以你讲个名，咱足重要吼。啊，但是呢，名重要，咱人哎，起码知影讲名重要哦。那呢，我起码要开始追求名吼。我爱追求一个好的名，我爱追求一个吼，互人听到这名，哦，这人牛，这人足厉害，这人足赞的。啊，所以要为着追求一个好的名声、好的名誉，所以呢，咱就爱用尽一切拍拼。对付一个好名，安尼感觉，多些人想看嘛，安尼感觉，你感觉嘛，对嘛吼，安尼讲名足重要啊，啊所以追求一个好名，安尼嘛无唔对的吼，但是呢，咱拢都在这个虚名内底，咱是要有一个好的名声，啊为着好的名声，咱得费尽一切苦心嘛吼，为啊。有一个好名声，啊，就会通足稀奇的、足假做表面的功夫，甚至讲会嫌生嫌短，还为着就是有一个好的名，安尼就是有这个名，已经变做表面的虚名，虚的人是死的人，变做表面的人，啊，哪里追求的不对的，对，所以讲咱即摆哦，乐在。咱拢一开始知影名足重要，名是好个，但是咱追求拢追求唔到，咱拢追求着迄个表面个虚花不实个名，真正个名，搁有一个意思，真正个名是真，伊是稳个，看袂到个，伊遐个真实个。所以讲咱人吼，在世人好个名吼，咱做就个神书，做就个好书。留下好名声，搁扬名以后世。哎、欸，你人归空起来，名声搁留落来。啊，这個、名留落来，这個、名吼、哦、是稳的，这是看袂到的。啊，在世有所名，这名声吼，就骗的这名声，其实拢是虚的吼。所以讲，虚的名声，当咱辛苦无的时阵，你就无去啊，就无去啊啦吼。但是咱若追求一个好的吼，追求实的，追求这名。咱是追求是呾万世名，辛苦无去，但是咱这名我留落来。啊，所以讲吼，这名真正名，咱要追求是背后这点，本体这名吼。所以名伊是咱替咱这辛苦，啊，这辛苦是要来肯定的，吼，这辛苦是要肯定的。所以讲，功成名遂心平，当咱达到功成。名书的时阵吼，心就爱提。这四提是讲吼，咱真老师吼，咱讲过吼，哎，咱就爱提无办法吼，爱听爱用爱做，
但是现在人家感觉讲吼，真正新闻是咱这肉体无去了，咱这功名才开始出。讲盖棺论定，咱若讲有这肉体，是这功名是袂出。哦，啊，所以讲是这呢。咱再到发现吼，咱下下中间吼，下来有确实的无了吼。咱也要理解的吼，美国进前吼，而且包括国防部副部长啊，好，还有一道吼，来一个会议来在做些演讲。那起来演讲了吼，起来讲，结果吼，结果起来，那开始要讲，啊，讲是外口水干吼，还是无遐个。饮一水，吼，咱来就讲，也是讲哦，各自扛起来啊，无叫各讲啊，你讲吼，去年，吼，去年，我同款来这个所在，同款的所在，同款的讲堂，同款的会议，来讲演讲，但是去年呢，我是依照副部长，吼，副部长。的名吼，的身份来遮讲。我来的时阵，吼，我坐飞机，坐飞机来嘛吼，我坐的是商务舱，吼，我坐商务舱。啊，来到机场吼，落飞机了吼，就有人来甲我接机，啊，甲我载去到饭店，吼，啊，载去到饭店呢，佫有人已经悄悄拢办好啊，锁匙就摕互我，啊，甲我带去房间，吼，啊，了有隔间泡澡食饭饱了，我倒来楼骹爱有人来。甲我接，坐火车来甲载哦，甲载去到会场，吼，来到会场，啊，甲带伊到后门，入面，遐休息室，来呢，就一个服务人员就摕一杯咖啡，吼，摕一杯咖啡互伊，吼，爱的，上台来演讲。今年，吼，我依然甲款在这个所在做这个演讲，我。飞机坐的是坐经济舱，我落飞机的时阵无人接机，我甲叫客人车，再我来会场，来到会场的时阵无人来刷，我按头前慢慢客，伊来到后边休息室，啊来到遐，我甲工作人员问讲，请问到有咖啡？啊工作人员甲我讲，边仔迄个桌仔遐有咖啡机，啊甲你遐倒，好，我去遐，好，啊就提一个，一时。我的嘉宾来感谢，今年我一定是副部长，所以感觉讲嘉宾哦，这个嘉宾不是要给我认的，我只会当认这位嘉宾。当我身份无去的时阵，我只是。啊，这个会啊，这个嘉宾，后一个副部长，后一个部长的专用的，啊，对，所以讲，我甲咱，去甲大家讲，就是讲吼，咱人啊吼，总有一天，这个名声，咱的职称拢会无去，这名号拢会无去啦。啊，最后倒一个还是真正，是咱每一个拢只是做自己啦吼。都只是这个，哪里那里可以可以？你看你那些，到最后都不是我们的。那追求遐物啊，到最后拢不是咱的。咱当咱人肉体无去，迄种一切拢无去啊。然后，所以讲，咱追求的到底是啥？咱有这肉体，爱追求的是啥？爱追求的是啥？爱追求的是凡世的。有人去追求讲，迄端正的。外表的这個，啊，其实这好像无彩啦吼，啊，所以讲名、叫声，倒一个较轻，倒一个较重要啦吼，大家各人吼，家己去体会看嘛遐。那第二个，吼、哦，心不好想多啦，心这个心，交拄只迄个心同款，拢在起咱这个心窟啦吼。那这刀呢，是讲做一项较重要，咱较重视，咱用较侪心伫内底。咱用较侪心伫咱这身躯，也是用较侪心在外在这魂，这魂嘛吼，表示讲附带在咱心的所有物
就讲咱这个身躯所需要的物件，一切的物件拢在，拢是就是这个火啦吼，这个火，吼、哦、这个火吼，火真的，咱这个肉体，咱这个身躯所需要的一切的，对。那各位真的，咱用在这肉体需要的物件，它的时间还是用在咱这个肉体时间较侪吼，来去思考一下。咱这个心脏就重要。咱了解，咱符合真个，咱感觉心脏最重要，有嘛吼？嘿，心最重要，因为人讲人心难得。咱要得到这个人心最困难的嘛吼，得到素难在这其中一个是人心难得的吼，而且要得到这个人心非常困难，爱困难程度，咱也较着方便，咱拢会感觉侪。所以因为人心难得，个这尔啊无简单，只嘛互咱得到。人生啊，这么难得的人生，予咱得到，所以咱是爱好好来运用，好好来善用。所以讲诶，心足重要，爱善用。啊，咱大家善用着，像古在讲诶吼，咱去运用迄个定，把咱的心起来定定，吼，予咱很满足一点。啊，但是呢，咱有这个肉体，咱爱是顾啊，无顾无法多做啦吼。啊，所以肉体爱生存，咱爱顾。啊，咱用偌济时间在顾咱这肉体，在顾咱这身躯。咱都讲咱这是假，但是无这假，咱就无法度修这个真实的啦吼。啊，所以讲咱爱照假修真嘛。但是在照假修真当中，咱用偌济精神在假，啊，用偌济精神在真呢？即咱过一阵人家己知啊吼，咱就话侪啊吼，啊所以咱以后有时感觉讲吼，咱都讲嘛，哎呀，我即个肉体身躯足重要诶，我甲顾好啊，我若无一个健康诶身躯，我无法度在道里办饭，所以我爱甲我个身躯顾好，所以呢，我爱食足侪健康食品，我爱食足好诶营养品，我爱互我即个身躯一直拢是上佳好诶来甲伊强用。我的精神骨够好，安尼我才有法度来照假修真，安尼讲对？嗯嗯嗯。嘿，有对。话讲对啊，无对啊，无顾好，我哪有精神？我哪有气力？我哪有法度去办对无？爱顾好啊，嘿，无唔对，爱顾好，这是对，但是安怎顾才是好？嗯嗯。真正的吼。较早咱下海时，较早吼咧读册时阵，学校餐厅遐人同啊，遐寿司的餐厅遐吼，一食一顿吼三十五块嘞，三十五块咱食到饱，几项菜恁是变做三十五块尔，啊，即卖变做卖偌济钱？七十。七十。百七咯。即卖变做啥吼？咱下海上班遐个变做怎啊？起个即卖吼？哎，算最少的对无？伊咧即摆现在来甲你看，六十块的便当已经算最少的吼。好，咱将咱讲六十，咱讲七十块啦，便当啦吼，七十块的便当，哎，七十块的便当就食会饱。而且菜，内底有诶菜就六千项菜。好，啊，是毋是足澎湃啊，足新潮嘛？啊，一顿下当互咱食六千项菜，啊，你咱开七十块就食会饱。啊，但是有诶人食便当吼，爱饱伊吼。啊，咱另外嘛看过百几个人拢甲看，还好呢，菜嘛无加几项啊，你顶多加一项两项尔吼，啊，计小时啊那三间水吼，啊，你是广东的，啊话吼，你食餐厅嘞，啊食餐厅是等吼，有时是两百块，咱减少偌济块吼，话是只是等是只两千块吼，一千还是，啊，咱到食过一顿几万块的。啊，敢有一顿几万块的？有呢，有啊，吼、哦，你嘛，咱拢有，但是咱拢有捌食过，但是也毋捌食过啦吼。啊，所以咱甲看，平平咧食物件，吼，话几十块就食会饱，啊话人爱几百块，话几千块，甚至讲话人爱几万块，感觉咧食好饱呢。啊，啥物事吼？迄是食了，吼，啊来个衣穿。哦，咱人一定爱穿嘛吼，爱穿就是一个礼貌嘛，是咧代表就是礼貌嘛吼，啊无穿袂看是啦吼，爱有穿起来代表礼貌，吼、哦，啊佫会当互咱怎，当互咱，
叫啥？换穿衫啦吼，顾咱这身体啦吼，所以讲穿衫是为了咱看好看的，啊，端庄的啦吼，啊，顾咱这个肉体啦吼。安尼衫裤，那讲着衫裤，可能咱困的吼，靠感受的吼，哎，你衫咱另外去看啥吼？你衫，你穿的衫吼，用在上班，那穿衫的拢爱穿迄个，其他其他规件裤的衫爱穿的吼，那。因为你上，你公司上班，即摆现在无同款啦吼。较早另外一个较早吼，啊二十年前啦吼，你上班的时阵，去公司上班，拢爱穿迄个特装，吼，拢爱穿特装嘛吼，爱穿无啦无，爱穿去西装，啊穿迄个款吼，啊穿去公司上班，不要说是上班族，啊所以讲迄衫，迄个是穿穿起吼，才几千块诶。啊即摆现在无同，即摆好像都穿特装。起码是讲讲究休闲风啊，所以起码大家穿的拢较穿迄个 T 恤啦吼，穿迄种诶破绒衫，较少会穿种正式诶西装，会较少。啊，另外起码天天咧上班吼，较早上班吼，迄衫就是可能爱穿好诶。啊，起码你上班穿迄衫，起码拢200块。啊，嘛是白白穿吼，啊看下诶，嘛是正端庄啊吼，诶，嘛是看下诶。正常啊吼，哎，看就是好看好看，啊，平平啊，看这穿啥吼，哎，几百块，这穿两块嘛，哎，嘛是好看好看，啊，几千块穿啥吼，啊，嘛是安尼啊吼，啊，有诶咧，啊，几百块诶有无？有咧，为几千块穿啥吼，不难办诶嘛有诶，啊，所以咱要看平平穿啥，好歹去查下侪吼，大家用心查下侪吼，安尼哈，搁看哪一下？较平淡，那讲吼，女人啊吼，没有丑女人，只有男女人吼。所以咱看即卖影片吼，看迄化妆化到足水啊吼，啊当伊卸妆了吼，足恐怖个无？我靠，化妆会当家己做歹，变做是足水个吼。那所以讲咱只要愿意啊吼，哎，较古早就叫变成美女啊，啊咱就较吼。是那个男女人啊，所以就青菜啊吼，啊其他水吼，叫伊困着水吼，啊发讲哈，原来哦，咱女人这麻烦的，哎，要出结论的吼，打这片哦吼，爱用偌济时间去讲，吼，洗爱洗好清洁，爱敷面膜啊吼，啊敷面膜吼敷了。我一个。